女人在打牌，却不断的用余光观察着牌友，因为就在刚刚，她在外面寻找手机信号，想要联系家人，却意外发现面包车里有一个被绑架的小女孩。她试图拉开车门，但车门都被锁住了。情急之下，她用手机拍下了面包车的车牌，一抬头却发现屋里正有人监视这辆车。她赶快装作找信号的样子，随后她惊慌失措的回到自己车上，打算报警，但下着暴风雪，根本没有信号。就在此时，小美透过后视镜看到有人出来，她只好连忙下车，先返回屋内。看着屋内的四人，她不知道到底谁才是那个绑架犯。此刻她虽然慌乱，但她还不能出声。这时一位大叔提出要打牌，心事重重的小美也坐到了桌前。打牌的过程中，她一直偷偷观察众人的举止行为，大家都很自然，只有一个长毛神色紧张，而且因为输了游戏就暴怒。小美猜测长毛就是那个绑架犯，她马上起身前往厕所，再一次拨打报警电话，但依旧没有信号。她又尝试用发短信的方式，还是失败了，这让小美十分的无助。这时她突然听到屋内有很大的风声，说明这里一定有其他的出口。小美找来工具，将木板挪开，果然这里有一个通向外面的后门。她悄悄来到面包车旁，用工具撬开车门。她在女孩的手腕上看见了医用警示手环，还没等解开绳子，就发现有人来了。小美赶快将一旁的毛毯盖在身上躲起来。果然长毛就是那个绑架犯，但他好像还有点人性，他怕小女孩在车上冷，还为她打开暖风。就在小美准备拿刀从背后偷袭时，却发现长毛身上有枪，她只能放弃。长毛走后，小美将刀留给了小女孩，然后自己回去寻找救援。不料折返的长毛发现了小美留在雪地上的脚印。小美正要跟另一个男人讲述情况时，长毛顺着脚印寻来。情急之下，小美一把拉着男人拥吻。进来的长毛看到这情况，一头雾水的离开了。小美赶快将情况都告诉男人，因为小女孩患有罕见病，随时有生命危险，他们必须马上营救。男人提议让小美出去吸引长毛，自己会从后面制服他。为了保险起见，他还拿出一把射钉枪作为武器。于是小美大摇大摆地从长毛面前走过，她回头望了一眼，见没人跟上来，她以为计划成功了。可就在她撕下女孩嘴上的胶带后，却得知了一个可怕的消息。But where are the men? The ones who took me. 绑匪竟然有2个。小美望向窗外，那2个男人正在商讨对策。随后他们拿着枪走向面包车，可当他拉开车门，小美却不见了踪影。小美从后门回到屋内，打算向屋里的2人求救，但她还是晚了一步，被赶回的阿石截住。阿石用枪威胁小美，如果敢坏事就杀了所有人。小美只好妥协，陪他们演戏。当众人回到大厅，意外再次发生，车内的小女孩已经挣脱绳索走了出来。劫匪担心出事，就带着小美一起出去寻找。寻找时，小美用手电照射2人，趁其不备滑下山坡。阿石开了一枪，虽然没有打中小美，但枪声引起了屋内2人的注意。他们打算到外面查看情况，却意外发现了晕倒在雪地里的小女孩。他们赶快将小女孩抱回屋内。这时赶回来的小美将一切都告诉了2人，但此时劫匪已经来到了屋外。就在他们商讨如何对付劫匪时，女孩醒了过来，她疑惑地叫了一声 Mrs. Lowry? 女孩正在捉弄家里的保姆，她强迫保姆拿着吸尘器跳舞，因为自己吸大麻被女孩看到，保姆不得不照做。 That is so tragic. 女孩的做法惹怒了保姆，下一秒女孩就被2个劫匪绑架了。可站在楼上的保姆却装作没听见，因为这一切都是她一手策划的。她赌输了银行卡里的所有钱，但女孩的父亲是个有钱的大亨，他联系劫匪绑架女孩，然后好敲诈一笔赎金。但由于女孩身患罕见病，必须持续用药，劫匪让保姆带着药与他们会合，否则就将女孩埋在山上。为了那笔钱，她只好骗丈夫是出去旅行。不料大暴雪将他们困在了山上的游客中心。听小美说劫匪带着枪会杀了他们，几人决定一起逃走。但此时劫匪已经来到了屋外，为了恐吓劫匪，艾德谎称自己手里有枪，如果敢上前就杀了他们。因为艾德确实当过兵，劫匪也不敢轻举妄动。就在双方陷入僵局时，长毛想起了女孩的药还在自己手中，他们以此为筹码，只要交出女孩，他们就会离开。此时保姆也说，如果没有药，女孩很快就会死去。他认为应该把女孩交给他们，不过显然这个提议被小美和大叔拒绝了。这时小美想起劫匪的车钥匙还在自己手中，机智的艾德想到一个2全的对策，用车钥匙换女孩的药。当劫匪意识到车钥匙不见了，十分生气，他们拿出汽油洒在屋外，要烧死屋内的几人。一听这情况，怕死的保姆劝丈夫应该满足劫匪的要求。就在这时，小女孩醒了过来。Mrs. Lowry?
这层关系不仅让小美震惊，就连艾德也蒙在鼓里。意识到事情要败露，保姆直接倒戈，告诉劫匪屋里没有枪。小美马上意识到保姆和外面的劫匪是一伙的。被戳穿的保姆恼羞成怒，对小美使用了防狼喷雾。随后他打开房门，引狼入室，怕这棵摇钱树死了，他们赶快给小女孩注射了药物。此时保姆还对歹徒抱有希望，还指着用小女孩勒索赎金。可小美告诉他，他们从未打算勒索女孩的家人，而是拐卖儿童的人贩子。得知希望破灭，为了保命，他让劫匪带着女孩赶快离开，但艾德拒绝交出车钥匙，劫匪竟直接开枪杀了他。保姆万万没想到，因为自己的贪心，竟害死了丈夫。她拿起防狼喷雾准备反抗，也被劫匪一枪毙命。最后，劫匪又将目光放在了小美身上。男人将女人拖到墙边，用射钉枪把她的手钉在墙上，女人瞬间痛到失声。劫匪离开后，他尝试将手拔下来，可除了疼痛难耐和鲜血直流，没有任何反应。就在他准备放弃时，一回头发现墙角有一把羊角锤，他奋力去够，但还是差一点距离。于是他将目光放在了小女孩的身上，他轻声呼唤，让女孩帮他把锤子拿过来。就在他准备取钉子时，两个劫匪回来了。阿石问小美把车钥匙藏哪儿了，小美不肯告诉他。就在两人僵持时，小美的手机响了，原来是小美之前没发出去的求救短信发送成功了，看来信号恢复了，暴风雪也很快就要停止了。眼看所剩时间不多，阿石将小女孩的手摁在地上。Please, no, please. It is not outside the bathroom. 小美被迫只好告诉他，阿石把枪交给弟弟，让他守在这里，自己去找车钥匙。阿石走后，小美观察了周围的情况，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。她让女孩去把灯关掉，女孩十分害怕，但小美却坚信屋里的这个男人不会伤害他们，因为女孩被绑在车上时，他会担心女孩冷，特意为她打开空调，这说明他还没有到丧心病狂的地步。在小美的不断鼓励下，女孩小心翼翼地走向灯开关。果然，长毛虽然一直威胁让女孩停下，但并没有开枪。女孩顺利关掉灯，趁着黑暗，小美忍痛用钳子取下钉子。当灯光再次打开时，长毛的脸直接迎上了小美的锤子。听到动静的阿石立马赶回屋里，但此时局面已经扭转。小美拿枪劫持着弟弟，就在二人僵持时，一旁的女孩冲上来，用锤子砸向阿石，飞出的钉子却意外射中弟弟。看见弟弟受伤，阿石此时已经顾不上人质了，他赶快上前搀扶弟弟。同时，小美和女孩趁机溜走，准备驾车逃离。而被钉子射中的长毛已经倒地身亡。看着死去的弟弟，阿石变得彻底疯狂，他用射钉枪打爆了小美的车胎，车辆瞬间失去平衡，撞上了路灯杆，车内的两人昏死过去。看着屋里死去的弟弟，阿石走到门口，点燃了整栋房子。就在他准备回去给小美补刀时，接到报警的警察赶到了。阿石立马用衣服盖住射钉枪，然后装作路人向警察求救。这时小美醒来，她看穿阿石是要等警察走近再动手，她果断用枪打倒了阿石。不明所以的警察以为持枪的小美才是那个危险分子，立即向小美开枪。见小美倒地，阿石拿起小美手上的枪将警察击毙。随后他准备慢慢折磨小美，但他没想到坏人死于话多，小美用刀狠狠地刺中阿石的脖子，最终小美活了下来，小女孩也安然无恙。而这里发生的一切终将被风雪掩埋。